在洛杉矶，并不是所有昂贵的房子都在海边，有一些房子既没有海景，也没有高楼，却始终站在价值的顶端。因为真正决定价格的，从来不只是风景，而是土地的稀有程度，以及一个社区沉淀了多久。这里是帕萨迪纳，更准确的说是靠近 Oak Knoll 和 Lanham Hotel 一带的老社区。这片区域的南加州一直有一个特点，房子很少更换主人，街道很少有新开发，而价格却一直在慢慢往上走。我们今天看的这套房子位于935 Hillcrest Place， 在帕萨迪纳能同时拥有超过1英亩的土地、完整的独立园林布局，还有成熟的园林系统，以及靠近城市核心的位置，这样的土地越来越少。车子拐进这条安静的小路，你会发现这里的氛围和普通住宅完全不同。没有密集的房子，没有连续的围墙，每一座庄园之间都预留了足够的独立的呼吸空间。当车慢慢进入院子，第一个感受的不是建筑，而是尺度。前院的草坪向远处展开，树木的高度、坡道的弧度、建筑与花园的距离，都让人感觉这不是一套房子，而是一整块被精心规划过的土地。这种布局很少出现在现在的新开发项目里，因为今天的房子很多是为了效率而建，而那个年代的庄园大多数是为了长久而设计。站在院子里回头看这栋主屋，你会发现它的比例非常克制，没有刻意的夸张，没有过度的装饰，线条简单却非常稳。这类建筑最大的特点是不会过时，当几十年之后再看，它依然成立。继续往里走，你会慢慢理解这块地的真正价值不在于某一个空间，而在于整体的关系。泳池在后院，网球场在另一侧，草坪、露台、花园各自独立又互相连通。当土地足够大的时候，生活就无需再被压缩。这也是为什么在帕萨迪纳这样的老社区里，大地块永远比新房更受欢迎。走进室内，空间的第一感觉是安静。窗外不是邻居，也不是街道，只是树影和花园。室内用了很多天然材质，石材、木饰面、老式壁炉、宽大的窗框，这些元素不会让人觉得奢华，但会让人觉得踏实。这种房子不是为了让人惊叹，而是为了让人待得住，经得起时间的考量。走到后院，你会看到这套庄园真正的核心不是泳池，不是网球场，而是这一整块完整的土地。现在洛杉矶房子可以重新盖，设计可以重新做，但在成熟社区里再找到一块1英亩以上的地几乎不可能。所以像这样的物业很少去用单价来衡量，它的价值来自几个层面：地段、土地规模、建筑本身、社区历史以及长期持有的稳定性。当这些条件同时出现的时候，房子就不再只是居住空间，而是一种可以保存很多年的固定资产。住在这种地方的人通常不太关心热闹，他们更在意的是院子里的光线、树叶的声音、晚上的安静，还有生活慢下来的感觉。当城市越来越快，真正稀缺的反而是这种可以让人慢下来的空间。这也是为什么像帕萨迪纳 Hillcrest 这样的庄园会一直有人等。